各位朋友好，这里是小明之心。今天是8月23日。前些天，习近平主持召开了中共中央财经委员会的第十次会议。这次会议共有包括习近平在内的五个中共常委出席。这五个人当中，汪洋的出席引起了人们的特别关注。此前，汪洋曾经参加过两次中央财经委员会的会议，似乎只是列席会议，因为他并不是中央财经委员会的委员。而这一次，汪洋是正式出席，和以前有所不同。两天后，汪洋又代表中共中央前往拉萨，参加中共军队进藏70周年的庆典。有人据此认为，汪洋的地位好像发生了变化，甚至认为这是中共当局释放的一个政治信号，汪洋会接替习近平出任中共的总书记。最近这些年，习近平的倒行逆施遭到了越来越多人的厌恶和反感，批判斥责习近平的声音更是不绝于耳，有不少人期待着习近平早日下台。只是我们都知道，中共可并不是一个民主政党，中共的政权是依靠暴力取得的，中共的政权还是通过暴力来维持的。民意对中共，特别是对中共的领袖的影响力几乎等于零。不仅一般的民意对中共的党魁没有作用，就是中共内部的意见对中共的党魁也几乎没有作用。按照中共自己的规矩，所谓下级服从上级，全党服从中央，中共的党魁完全不受任何的约束，是真正的独裁者。中共这个所谓的政党只是独裁者实现他独裁的工具，党魁可以说一不二，比黑帮老大，比土匪的大当家还厉害。就习近平来说，他现在的权势完全可以和中共最大的独裁者毛泽东相提并论，甚至要超过毛泽东。未来很有可能，他也会像毛泽东那样，到死都不会放弃权力。想到这一切，难免会让人绝望。所以，总有人期待能够出现一些意外的事情，这说明人们总是不甘心，未来就是这样一片的黑暗。这一次有消息传出，汪洋的地位有变，有可能成为下届的中共的接班人，或许代表了一些人的期待吧。汪洋的仕途很是顺利，他33岁便成为了安徽铜陵市的市长。1993年38岁的汪洋成为安徽省的副省长，省委常委，是当时中国最年轻的副省长。那个时候，习近平还是福州市委书记。后来，汪洋先后担任了重庆市委书记和广东省委书记，成为中共政坛上的明星。中共十八大的时候，外界曾猜测，汪洋有可能成为政治局常委，但是，最终，汪洋只是做了一个排名第三的副总理，主管农业和对外经济贸易。直到19大，汪洋才成了政治局常委，然而担任的职务却是政协主席，这是常委当中最次要的角色。这个情况又让外界感到了意外，这一次显然是习近平的安排，因为在19大前后，习近平的权势已经达到巅峰，定于一尊，19大的人事安排绝对是习近平主导的。汪洋最著名的故事，便是他在做副总理的时候，在一次中美战略与经济对话上宣称，中美之间是夫妻关系，不应该选择离婚，离婚太贵了。让汪洋出任政协主席，做统战工作，想必是习近平给汪洋的定位。这一次，习近平让汪洋出席中央财经委员会的第十次会议，不过是要显示整个中共高层
对于打土豪筹款子的一致态度，特别是调理土豪对付精英，可都属于统战的工作，原本就属于政协主席的工作范围。再说了，财经委员会可并不是军机处，作为政治局的常委，汪洋参加一次中央财经委员会的会议，无论如何也不能说明汪洋的地位提升了。至于汪洋率领中央代表团到拉萨说一句我代表党中央国务院的套话，更是和权力的提升没有任何关系。汪洋二十大可能成为中共的总书记这个传言很是荒诞不经，尽可一笑了之。但是时至今日，还有人认为习近平在二十大上会交出中共总书记的权力，无论背后的原因是什么，这个情况都很值得关注。众所周知，十八大以后，中共内部的其他派系在习近平的沉重打击之下已经是溃不成军，习近平定于一尊，各个权力要津完全被习近平的亲信故旧所把持，习近平几乎到了可以为所欲为的程度，而毫无任何阻碍。特别是顺利的修改宪法，删除了国家主席的任期限制之后，习近平就在一心一意地准备着开启他的第三个任期，开启真正的习近平时代。这一点已经是司马昭之心，路人皆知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习近平自己会主动地放弃权力吗？根本没有任何的可能性。有人居然认定习近平会交出总书记的权力，这太不可思议了。那么是不是有人强迫习近平立接班人呢？可以肯定目前并没有这种可能性。在上台后不久，习近平就开始了大规模的政治清洗，这种政治清洗不仅打垮了其他派系，更重要的是他极大的震慑了中共高层，确立了他在中共内部的绝对权力。中共高层面对习近平的淫威只能唯唯诺诺，连他公然废除任期制都没有人敢于反对。中共高层包括所有的退休元老已经没有人可以制约习近平，更不可能迫使习近平在二十大上交出权力。虽然说中共当局正处在内外交困之中，形势相当的严峻，但是这已经是这些年的一种常态了。习近平基本上是沿着他设定的道路往下走，目前所发生的一切并不是什么特别突然的事情，而且习近平已经度过了武汉肺炎的冲击之后，在政治和经济上并没有再遇到太大的挑战，尤其没有出现足以冲击中共统治的重大事件。目前存在的这些压力还不足以动摇习近平的统治，更不可能打断习近平的皇帝梦。一个明显的标志便是习近平的个人崇拜依然还在进行中。毫无疑问，中美贸易战持续到现在，中国的经济肯定受到了相当大的影响，但是由于中国的经济体量巨大，由于中国的经济已经和西方世界高度融合，这一场贸易战并没有能够重创中国的经济。特别是由于欧美受到疫情的冲击，生产能力严重不足，只得从中国大量的进口物资，这一切也缓解了中共的经济压力。对于习近平当局来说，中美贸易战爆发之初的冲击波已经过去了。到目前为止，美国和中共的对抗主要集中在经济领域和外交领域。至于未来，中美是否会爆发更加严重的冲击和对抗，乃至爆发军事冲突和战争，这基本上都取决于习近平的选择。美国目前并没有显示出要主动和中共开战的意图。当然，美国联合他的盟友确实给中共造成了不小的压力，只是对于中共这种黑帮集团，一般来说，外边的压力越大，
黑帮老大的地位就会越巩固。习近平的地位并不会因为美国的压力而受到太大的影响。就这一点来看，说习近平为了避免和美国的冲突而让汪洋接任总书记，这种说法令人匪夷所思。关键的是，认为习近平会为了党的利益而选择放弃他自己的权利，这不仅不符合习近平的个性，而且也不符合独裁者的行为规律。无论是毛泽东，还是邓小平，还是习近平，他们都不会为了他们党的利益而放弃自己的权利。为了党的利益而选择放弃自己的权利，这样的说法实在是高估了习近平，高估了中共。这种说法是美化了习近平，美化了中共。过去的很多事实一再证明，独裁者为了他们自己的权利可以牺牲一切，包括可以牺牲他们党的形象，可以牺牲他们党的利益。而这样的选择其实正是中共独裁体制下的一种常态。就今天的情况来看，整个中共都在替习近平抬轿子，习近平完全的凌驾于整个中共之上了。退一步讲，就算习近平要考虑接班人，也绝不可能选择汪洋。汪洋担任过重庆的市委书记和广东的省委书记，担任过主管对外经贸的副总理。假如汪洋成了总书记，他怎么会甘心的听任习近平的摆布呢？假使习近平真的要考虑接班人，也一定会选择一个资历浅、能力差的亲信，在前台充当傀儡，他则在幕后当太上皇，而不会选择汪洋。说习近平选择汪洋做接班人，这完全是无视习近平的自私和恐惧，完全无视独裁者的特殊心态。可以想象，假如习近平的第三个任期也顺利开启了，他就更不会的轻易交出权力。汪洋出生于1955年，比习近平小了不到两岁。从目前的情况看，在二十大上，汪洋退休的可能性要远远大于他留任的可能性。不仅汪洋要退休，有很大的可能习近平之外的所有的常委全部都要退休，以便让习近平开始他的习近平时代。习近平不会交出权力，习近平要长期执政的野心已经到了赤裸裸不加掩饰的地步。实际上，从十九大开始，习近平就在为他长期执政做各种的预备工作。未来，除非发生政变，否则习近平长期执政甚至终身执政的趋势已经无法改变。习近平就是一个剥光了衣服也要当皇帝的小丑，他不做皇帝是绝不甘心的。过去一段时间以来，不断出现各种中共高层的传言，有些传言可能会加深外界对中共的认识，有些传言更像是穿凿附会，甚至是信口开河。这些传言或许可以让人们调节一下乏味的生活，而习近平会考虑中共的利益而让出总书记，这类美化习近平的传言则是最没有价值的，也是最无聊的。中共再次出现了习近平这样一个无能无耻的独裁者，足以说明中共完全不可救药，中共没有任何的指望，只剩下死路一条。习近平注定将是中共的最后一个党魁。在中共的统治下，未来中国没有幻想，没有希望，等待中国人的只是无尽的苦难和黑暗的深渊。好，关于这个话题，今天就说到这里。小民之心，谢谢各位，再见。